关到一六四线是嘉义县民雄通往新港的交通要道，连接主要的商业区、工业区、火车头，阁有观光区域。平常时的交通量真大，现在得到交通部补助推动道路改善工程。嘉义县长翁章良伫咧日前特别前往新港现场来关心，听厝建设处长郭良刚来做简报。关到一六四线这段道路，位伫咧新港甲民雄都市计划之间，总长度5.5公里。原本是中央分割岛以及快慢分割岛的设计，为着维护整体道路安全，经过交通部公路局核定，总经费1.8366亿，中央补助1.6100亿，地方自筹2755万。又定伫咧113年底完工通车。从民雄到新港，那我们164线啊，那整条道路过去的路型啊，我们大概做一个改变。啊，过去有所谓的快车道跟慢车道，那经常慢车道分隔啊，会有一些转弯的死角，那经常造成一些碰撞。那再来是整条道路里面呢，那我们路面的路基啊，也没有弄得很好哈，那有造成一些不稳的状态哈，所以我们这次整个总检讨，那把整个路型做一个改变，所以后边啊就是不会有快车道跟慢车道中间分隔岛，那整个打通，那可以让整个行车更安全。那中间的这些道路啊，我们会有做比较宽的树穴，那能够让树木可以比较好的成长。那因为有比较宽的树穴，所以在左转的部分呢，就可以具有这样的一个车道，那可以做比较安全的一个左转，那可以在那边不至于产生这种前后车里面这些冲突的问题。所以整个的工程啊，那我们预计年底会完工。那大概现在陆陆续续有些工区已经完工了啊。整条道路5公里啊，大概我们把它分成5个工区，那陆陆续续已经有2个工区大概已经完成，所以未来这条道路将是一个崭新的道路，所以不管是植栽也好，不管是路型也好，那或者是有关于左转的安全性也好，那或者是整个所有的这些道路的美观也好，我们都会做很大的一个修正。那今天特别来做视察。那也感谢很多议员提出宝贵的意见，那我们会在大家的意见跟整个工程的发展上，那我们会努力把它做到最好。那我们希望可以赶快的把这一条主要的交通要道，那可以说是高速公路下来非常重要的要道，那可以很快的完成，让大家用路方便。县长翁章良表示，目前已经完成民雄段的路面铺设。本周会完成新港段的路面，中央的路段嘛伫赶工，约定伫咧113年底会完工。待全线完工了，必定会当改善交通事故的问题。嘛感谢实在动力所有地方民代的关心以及提出的建议，嘛希望伫咧施工期间，民众会当多多包涵。最新新闻内就新港乡彩虹报道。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2024庄头剧场巡演来啦！我拉曼查唐吉诃德以英勇骑士的名誉，向全能的上帝发誓，我要帮助我的仆人桑丘找回他妈的夜明珠。只梦车唐吉诃德冒险故事《银河天马》庄头限定版，龙来啦！除了要对付这个遁地双头龙，还要对付一只飞天四头龙，各式冒险呢，相信会给大朋友小朋友带来沉浸式的感受哦。听说除了晚上演出，在下午就有许多的表演。4月27号，礼拜六，在嘉义，我们庄头见，大家千万别错过。没错，上桥。